咱來看國際新聞，講到這菲律賓南部的民達納哥島，初八早起發生規模7.8的大地震，真儕厝攏倒落去。到下晡4點為止呢，已經有19人死亡，134個人受傷。因為這地震尾到中晝呢，就發生183屆，岸邊呢也有出現1.4米懸的海漲，連印尼、日本攏發布大海漲的警報。目前日本已經解除所有的警報了。地牛冰心，一個小學生行到一直叫，就佇咧老師甲囡仔攬掉的安大因的情緒時陣，佇咧因邊一個鐵皮厝下嘅架規個綁來，囡仔行到趕緊走，老師喊聲叫囡仔趕緊坐來。菲律賓南部民達納島初八早起，台灣時間差不多7點37分，發生規模7.8的強烈地震，震央佇咧民達納島聖淘蘇將軍市西南邊差不多13公里的海面，深度33公里。地震威力正強，真濟民眾目睭金金看到家己厝倒去。離震央只干那10公里的聖淘蘇將軍市災情上嚴重，一直傳講有人掉佇咧倒去的厝內面，警消人員正無閒駛過去救人。So far na labas na po, all accounted yung employees natin from the Jollibee, na rescue na yung 3 victim na na-trap na nandoon sa loob. 菲律賓政府科學家講，這邊地震發生佇咧地震活動上接的地區之一，就在新墾瓦郡科塔巴托海溝。菲律賓火山地震研究所講，地震發生的原因是因為海溝的墘發生海溝型地震，有大油板塊向下卡潰。沉入去另外一個板塊下骹所引起的。菲律賓當局統計，一直到中晝12點，總共有183遍地震尾，規模自1.3到6.7。佇咧離震央200公里外的印尼巴索拉維西省，也能感受到這邊地震。菲律賓當地也個邊的印尼、日本發海嘯警報。印尼的巴索拉維西省不觀測到75公分的海嘯。Agar menjauhi pantai menuju tempat aman yang lebih tinggi. Untuk status ancaman waspada diharapkan untuk menjauhi pantai。日本氣象廳發布南部沖縄縣到關東地區造成關的海嘯警報，要求超過185000人徙去較懸的所在避難。到當地下晝4點之前，有觀測到日本鹿兒島、宮崎、和歌山一個所在海嘯，關度上懸是20公分，一直到下晝4點50分才解除警報。菲律賓總統小馬可仕已經佇咧社群媒體宣布，所有災區的學校停課，只是所有的相關政府機構是採取行動評估損失，並且部署救援物資，準備避難所。同時也希望民眾愛注意海嘯的消息，若聽到海嘯的消息，隨撤離到較懸的所在。公視新聞，陳時東編輯。